我们这边还有，来那个蛋清，鸡蛋清，要加蛋清，对，蛋清呢，直接呢就把它放到上面来，那形成等一下呢会变成一道云朵，云朵上面的云有没有？飘在上面。所以你讲清楚是云朵还是银朵？云朵云朵的台语安怎讲啊？啊，魂啦，魂哦，跟那魂。魂类云朵，对，有没有看到？慢慢的有没有形成了？好，你看云朵，对。哦，这云朵好漂亮哦。好，来直接呢我们就可以好香哦。我师傅可不可以问你个问题？哎，这道菜如果加一点姜的话，味道会不会怪怪的？姜的话也可以，但是不要加太多。因为姜的味道不要加太多，因为萝卜它本性还是比较凉啊。对，加一点姜下去反佐一下，应该对冷咳效果会更好一点。也可以加姜末，姜末直接加进来。姜末，对。好，现在就完成了。开动喽！好浓哦。好鲜甜这是餐厅的味道哎，真的。那我在家有没有用出来？我的妈啊！怎么煮的那么快？好像汤汁都是干贝啊，或者是那种 Excuse me，香菇。你刚刚说的那段是那个这一颗萝卜像是那个冰淇淋一样，这里面一咬进去，整个就是干贝香菇，整个味道就爆炸在里面爆炸，好好吃汤汁里面都是好甜，好甜哦。而且现在的萝卜咬下去啊，里面的汁也够，然后而且重点是很甜。现在的萝卜好好吃。钟医师，你特别这个像这种煮熟的萝卜，对于这个冷咳是比较好嘛？哈，像刚刚说萝卜它本性比较凉嘛，那生吃它比较冷一点，对于热咳就有帮助。那煮熟以后，你没有加一点姜去反佐的话，其实它还是偏凉一点点。就像有人会问说，冷冻的榴莲到底热的还是冷的？一样的意思。那热的萝卜到底属凉还是属寒，还是属热？对。就是它虽然煮熟了，还是有一点点对，的寒性。它本性还是冷嘛。那我想请问一下钟医师，因为这个网络上有盛传了，因为白萝卜它本来就可以止咳化痰，对。但是有人用白萝卜把它弄成汤汁，或者是用麦芽糖。这样子的来吃，到底哪一种方式是比较正确？刚刚讲那个萝卜汁加麦芽，因为它没有煮过嘛，所以它对热咳会比较有效。热咳，它本性比较凉，就像你生吃萝卜一样。因为人不喜欢懒得吃懒得咬嘛，加一点用萝卜去打汁的话，效果就还不错。但它本性比较辣一点，有点辛辣味，加一点麦芽糖的话，缓和一下那辣味会比较好入口。那如果不加麦芽糖，加其他，比方说像蜂蜜之类的，可以？因为你感冒咳嗽一定会有痰啊，所以糖类的东西不要太多，要减少。对，减少。李医师，所以咳嗽的时候到底可不可以吃甜的？因为有的时候像小朋友生病，医生会说，哎，你可以吃点冰淇淋或什么的。真的吗？有啊，他如果真的胃口吃冰淇淋，会，医生会鼓励他就是要有胃口嘛。是哦。可是到底可不可以吃甜的？其实，刚就像钟医师讲的，其实甜食会生痰的。我们其实不太建议甜的。但是有时候。那个有些妈妈又说，她哪边看到什么文章说，因为喝一点蜂蜜水可以止咳。其实蜂蜜里面它有一些比较纯的果糖啊，葡萄糖，它对那个口腔、喉部里面的一些黏膜有一点安定作用。不一定要突然间含着，有时候就觉得有效。比较不咳，止痒止咳。那我想请问一下，那个因为平常有时候咳嗽的，有时候吃一点喉糖有没有？对，越吃越多啊。有没有效？其实一样的道理，就是稍微有点蔗糖啊、果糖，还是一些葡萄糖，它对那黏膜那个喉部黏膜有一点点安定作用，你会觉得凉凉，然后比较不会咳。接下来钟医师呢要教我们从中医的观点，要来看我们咳嗽分哪几种，又该如何对症下药呢？中医师教室时间，欢迎陈医师。其实中医在看感冒，反而把咳嗽反而把它看得单纯化一点。它简单来讲分为外感跟内伤。外感跟内伤，就感冒嘛。那感冒你只要去分辨是热的还是冷的就好了。因为现在秋天还有个属燥的嘛，外感的邪气有些燥邪进来，比较干燥一点。对。所以你会有那种干咳。那中医另外讲说，《黄帝内经》里面讲到五脏六腑皆令人咳。所以你感冒久了以后内伤了，那也会让你咳嗽。所以有些人会这些咳嗽可能是由肠胃道而来的，像胃食道逆流啊，像更严重的问题可能肾的问题、脾的问题都会让你
你咳嗽。那久病以后就要看五脏六腑哪里有问题，我们就补哪里，那咳嗽就会好。我想请中医师再跟我们强调一次冷咳、热咳怎么分，因为我觉得对啊，这个是最容易大家搞不清楚的。对，冷咳、热咳其实一个最简单，就看你的痰就好了。简单讲，你的痰比较白、比较清，就属于冷咳；比较黄、比较浊，就属于热咳。可是痰有时候一开始是白的，后来就越来越黄嘞，所以我可能从冷咳然后转变成热咳。对，因为中医讲风寒入里会化热嘛，是本来是冷的，把你包在外面，那你热散不出去，里面慢慢热就起来了。可是坊间有种说法，就是你的痰到了变黄的阶段，就是快要好了。应该说痰有大量出来的时候，其实是好转的征兆。对，变黄并不是哦，不一定哦。对，好的，所以有分这4种类型。对，他刚刚都讲到萝卜是治疗冷咳的嘛，煮过可以治疗热咳的。对，那我来介绍一个风热的咳嗽的一些秘方好了。因为我们小时候住乡下，所以说有那个枣。要砍柴啊，然后要烧火啊，然后才能煮饭。是，对。那以前咳嗽，阿嬷就会丢一个橘子丢到里面去，那好了烤熟拿出来吃，那咳嗽的痰就会好。哦，所以以前是阿嬷的 paper， 但是现在中医师就中医的角度来看，这也是治热咳很好的方法。对，很好的方法。对，我来教大家做。好，所以今天中医师就来教这个阿嬷的烤橘子秘方。对，橘子可以治啊。对，因为大家都说橘子比较冷嘛，对那种像女生月经来都说咳嗽不要吃，对啊，会更严重。咳嗽不能吃啊，然后月经来肚子痛不能吃啊，拉肚子也不能吃。我们吃吃看陈阿嬷的。那所以我们在做的话，先把这个地头，你可以用手把它拨开。所以我们把这个地头拨开以后啊，我们可以放一点盐巴进去。多少？盐巴适量就好，把它塞到里面。1匙哦。对啊，可以多放一点。到时候要吃的时候再把它剥掉就好了。吃的时候那个盐还在吗？它烤过之后不就融进去了？会陷进去。那以前小时候是用那个纸啊，报纸沾水，然后包起来以后就丢到那个灶里面去。像烤地瓜这样。对，丢进去烤，然后可能10分钟后就好了。像这个之前已经先烤好。可是刚陈医师加那么多。现在我们要烤大概是用几度呢？其实不用去限定那个温度，在100度以上，120、130都可以。那大概要烤多久？烤个大概10分钟就好了。10分钟出来就变这样了。时间大家不知道怎么判断的话，烤出来以后啊，外面会有点焦，那这个皮会变得像有点烂软软的。就觉得它的精油已经被肉吸进去了。大家知道中药有个叫陈皮嘛？对，陈皮就是这个橘子的皮啊，它里面有一些精油可以让你的咳嗽啊，让痰变好。对，所以我们等到这个精油都吸进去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剥开来吃这个肉，或者说要小心。放盐巴在里面。对，它里面会有一些盐巴。可是看起来还是像一般的橘子。对，但是它外面的精油已经吸进去了。那你如果再想要吃软一点的话，可以再烤久一点。谢谢。哇，好奇怪。试试看，有不一样吗？盐巴还蛮好吃的。对啊，整个酸味都不见了。释怀了。这颗烤的比较够一点，还是很像橘子啊。还有咸度还好啦，应该可以了。要注意要针对热咳哦，你的痰黄黄的、浓浓的，就可以吃这个，就吃烤橘子。接下来既然中医师在这里，对，就教我们一些穴道按摩，舒缓咳嗽，是不是？其实这是针对咳嗽这个症状，我们先不去管说它是冷咳、热咳还是五脏六腑的咳，不管就在咳嗽了，我要怎么办？好，先教大家2个穴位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去找我们锁骨。对。那如果比较有一点稍微肉感的人没有锁骨，不是我不要看我，就像塞呀这种，没有锁骨也没关系，塞人家起来当示范啊。你来就好。反正就是锁骨啦，对，锁骨的中间点，或者说你找不到锁骨没关系，你的喉咙总看得到嘛，你的气管直下一直摸到胸骨柄的地方。胸骨头的地方，这边叫天突穴，轻轻的按摩的话，它有舒缓我们的气管的作用。所以如果真的气喘在发作的时候，按这可以有用。对，光按这边就会有效了。是按着不放还是上下按下去稍微揉一下，揉一下。像我们有时候针灸会用根针往下面刺进去，沿着你的胸骨的内壁这样刺进去，而且对咳嗽有很大的功效。那如果说你不敢按这个地方，那你就按你的鱼际穴。鱼际就更简单了，在我们手第1掌骨的中间点，然后赤白肉际，赤白肉际，对，叫鱼际穴。鱼际穴也是我们对于咳嗽一个特效穴的地方。对，当你有咳嗽，不管你是咳嗽冷咳、热咳、内伤的咳，都可以用。这个很好用。所以这2个穴道，希望大家在咳嗽的时候记得可以舒缓一下。好，谢谢钟医师。接下来呢，有我们大明星上菜喽，命运12宫格又来了。这个2位啊，这个我不知道我们今天的命运是怎么样，平常有在下厨吗？偶尔。嫦娥的汤嘛，
场合的汤都是因为太那么多的少煮。杰作，红哥应该是不太可能我都经过厨他房，命很好没有，经过，只要出一张嘴就好了。也从来没进过菜市场。很少他了。刚刚看到丝瓜，我跟他说是黄瓜，他说真的这黄瓜。他就相信了。没有，他最后讲成冬瓜。因为那个什么，他讲的什么大黄瓜很大一个，对因为我只知道很大的叫做冬瓜，没关系，所以我真的不晓得。好啦，这其实不是你们的命运，是我们的命运。是你们的。对，这总共有12个食材呢，都是止咳化痰的好食材，所以我们今天一人抽一支，好看看你们会抽到什么食材。你们刚好看了一下12个食材，你们最怕抽到什么吗？我觉得那黄色的那个银杏，热白果。我觉得那很难弄。我最怕抽到这朵花，哎，什么花？他刚说是牡丹呐，那百合他说牡丹。天哪！我真的对花一点概念都没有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各自抽到的几号。红哥抽到的是这是6还是9？ 6还是9？这是6号，所以红哥抽到的是6号。不要是花我是2号。 2号，对我抽到的是10号就连成一直线了。 7号。你是 bingo 啦，你不要赌性那么坚强啦。我们来看看这3个食材到底是哪一些食材嘞？好，哦，百合、茼蒿、水梨。都没有讲到，我讲百合，你讲水梨，哇，这茼蒿是还不错啦。哎呀，好，这个是很好吃。这3个食材呢，你们有1分钟的时间可以跟郭师，我没有看过郭师一在这样皱眉的，大事不妙。